嗨，大家好，我是坦皮叔。今天是2025年9月29号，这一期啊，咱们聊一聊货运司机，聊一聊大货车，聊一聊开大货车的。这个不是聊网约车司机啊，也不是聊出租车司机，聊的是货车司机。通常啊，这个货运量、货车司机的这种繁忙程度啊，跟经济啊也密切相关。如果你看到这个路上啊，大货车川流不息，对吧？高速公路上都是这种大货车，那说明这个经济啊，一定是非常这个叫繁忙，或者叫经济比较热。但是如果你看到大货车啊接不到活，大货车都很多停在那儿，或者有活不愿意拉，那恐怕就反映出经济啊遇冷。我想这个就比较客观，因为就是物流啊，实际上是最能反映这个经济现状的。今天正好啊，这个联合早报啊，它刊登一篇文章，叫经济放缓，卡车空转，货运司机冷暖自知。这说的是中国啊，咱们它这个配图啊，配的是一个中国卡车司机老魏，今年明显感觉到货少车多。老魏停在路边的卡车，我们看他文章怎么介绍的啊？他说以前车子一到地方就直接开个宾馆睡觉，吃饭都是下馆子，现在睡车上，澡没地方洗，吃饭就是在车上做啊。这个我还插一句啊，现在很多大货车司机啊，有时候担心他那个油箱被别人偷。现在大货车里面啊，最值钱的就是油了，也最容易被人偷，所以很多货车司机为了防止他睡觉的时候或者他休息的时候，他那个油箱的油被别人偷走啊，从刚开始是锁那个盖子，后来发现锁盖子也不行，就养狗，养个大狼狗，后来发现狼狗也不行啊，赔了夫人又折兵啊，油丢了，狗也被别人吃了狗肉，所以实在没办法啊，很多卡车司机据说啊睡在那个油箱上面，没有办法。据说现在啊，这个有的司机啊，他把那个油算得好好的，你要偷也偷不了多少，但是人家就偷轮胎，实际上就是反映出这个行业一些特点啊。这个是题外话啊，恐怕很多人都看过媒体报道，这2年货运行业不景气，卡车司机陈勇啊，53岁，吃住各方面都勒紧裤腰带，大夏天的在车上凑合3晚，也不轻易住宾馆。陈勇告诉联合早报，他常年跑到湖北到广西专线，以前1个月至少往返4、5趟，今年减少到3趟，那就少了2趟，那这收入肯定是直线下降呢。常年奔波在路上的卡车司机是串起中国经济运转不同环节的重要一环，也是最先感知经济冷暖的群体之一。在中国经济顶住外部压力，上半年交出 5.3% 亮眼成绩单时，他们却感受到明显的寒意。今年从广西回湖北，陈勇每一趟都要精打细算，才能勉强保本。他的运输成本是每吨200元人民币，当货运平台压低运价，从每吨160元起标，没人接，再加价到170、180，就看谁扛不住先接单。这个也就是说啊，货运的这个竞争越来越激烈，那肯定是供需失衡嘛，就要运的东西少了，而司机恐怕还在增加，对吧？这个货车也在增加，那就是内卷了。往年最多等1天就能接到货，但今年陈勇好几次等了3天，最后只能赔本接单。接下来他还要算出回程1200公里的油耗、高速过路费等，再规划哪些路段可以走国道省钱，就是被迫啊走国道。当然了，他回来啊，回头最好还能带货，如果带货，那他这一趟恐怕还能赚点钱，如果空车回来，那肯定是赔钱的。不过算得再精确，他也不能保证完全不亏。陈勇无奈地说啊，以前在物流园黑板上找货，闭着眼睛找一票，全程走高速，多少都能赚，现在搞不好就是赔钱。像陈勇这样的卡车司机并非个例，河北和安徽的2名受访司机过去2年也受长途货运量下滑的影响，月收入从口罩期间的2万多元跌到如今的1万出头，那就基本上腰斩啊！你不要看那1万出头好像还可以，那他很多人那个货车是贷款买的，对吧？每个月还还按揭，你要自己给自己再交点社保，那钱根本不够花呀。官方数据显示，中国目前有3800万货车司机。根据中国物流与采购联合会今年7月发布的2025年货车司机从业状况调查报告，中国货车司机普遍认为，去年整体收入较2023年下滑，其中个体司机收入减少近80%，受雇司机收入也下降约1半，就是纯司机啊，给人家这个车主啊开货车的，那就是他的工资下降了1半了。河北司机老赵在疫情期间曾为一家大
型医药公司外包运送药品。疫情之后，公司经营困难，老赵被辞退，失去了固定的货源。来自安徽的老魏过去主要为小型化工厂运输原料，但多家工厂近年因环保问题被关停，也遭遇货源减半。为建筑工地运输模板的陈勇，则是受房地产行业下行影响，接到的货越来越少。也就是大家货源越来越少的原因不尽相同，对吧？有的是受疫情影响，这个企业倒了；有的是房地产影响，有的是环保问题等等。货源减少的同时，货车贷款门槛也在降低，造成行业僧多粥少，也就是还不停的有新人涌进这个货运行业。因为你贷款买车现在越来越容易首付越来越低老赵在朋友圈感慨，以前是货主提前订车，现在车走到哪里都是排队等货。另2名受访司机则认为，不花1分钱就能提车的零元购卡车是造成行业内卷的根源。贷款车每个月都得还贷，运输费再低也要跑了接下一单。不想跑的司机只能把车停在家里空等，那你每个月的按揭贷款要还你不跑没有现金流，那就相当于房地产企业暴雷老魏入行30年，换过4辆车，但也自嘲，只不过比种田强了一点。他说这行赚到了钱都会换车，车越开越大，但养活一圈上下游的人就是养不活自己。实际上大家在网上可能看到很多这个视频很多大货车司机有的都是夫妻2人跑，就是吃住都在车上，他也不住什么宾馆了，然后吃呢就是一个开车一个就在那做，是吧？擀面条包饺子，或者车找个地方一停开始生活做饭炒菜，这样能节约一点。我看有的这个司机到了暑假把自己的孩子放车上，这个就是上高中对吧，或者是上大学的孩子，让他体验一下跑长途多么辛苦，吃住也在车上。总体上那中国的货车司机也是拿健康在换钱，对吧？他们更容易就疲劳驾驶，更容易就是休息不足，对吧？所以说高速上面经常出事的都是大货车总体上就反映他们的一个健康状况和一个工作的这种强度这个专家认为汽车行业竞争激烈，传导至下游运输业。什么意思呢？还是怪汽车行业先卷起来，卷的这个汽车价格跌得厉害中国物流信息中心每月发布的中国公路物流运价指数显示，今年8月该指数为 105.1， 环比上升 0.01%， 同比上升 0.8%。 这意味着不少司机收入下滑的同时，整体运价却在小幅回升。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高级研究员陈波接受联合早报采访时分析，当前货运业的现状可能与网约车行业类似，都面临平台抽成增加，司机收入被压低的问题。这就对了，反映到货主这儿，这个显现出来这个货运价格不仅没降，反而涨了一点。但是到货车司机这儿，对吧？运货的司机收入降了，这不就是跟外卖平台一样吗？外卖平台就是你看这些店家他们好像收入也没涨，骑手的收入降了，那不就是平台多赚钱了吗？平台从中想办法要盈利要中间商要赚差价，要卡一刀新加坡国立大学东亚研究所高级研究员陈波他说中国汽车行业的竞争激烈和购车成本降低，也会传导到下游运输业，导致入行门槛下降，更多人涌入货运市场，进一步加剧行业内卷。这个我觉得这专家说的这个现象是这么个现象，但是原因说的不对，不是说汽车便宜了导致开货车的人多了，不能这么说，你只能说就业难才会导致很多人想办法开网约车送外卖。有的人就觉得那我去开货运汽车吧，对吧？拉货感觉那个赚的更多一点。你去开大货车肯定不是因为大货车降价了你跑去开所以说这根本原因还是因为你就业难。另外陈波指出，运价并不等于司机直接收入，运输成本还包括车辆保养、维修、燃油费、罚款等。司机觉得越跑越亏，也可能是他成本在上升，但司机实际到时的收入却在缩水。重庆大学经济学教授姚树杰受访时则认为，当前卡车司机感到收入下滑，是中国向中高端产业转移过程中市场经济波动调节，也是产业结构调整的阵痛。这个说法那就更离谱了这专家说的这个物流跟向中高端产业链转移有1毛钱关系中高端产业，那你说美国现在对吧？你说美国的卡车司机那跟中国一比，我看有很多中国人跑到美国跑到加拿大对吧？开卡车那个收入都让
中国的这些码农、中产眼红羡慕。所以说啊，这个中国的专家不能乱分析啊。姚树杰说啊，随着中国制造从服装、鞋帽、钢铁向汽车、电子机械设备、医疗设备等转型，运输结构也在发生变化。过去运10卡车煤炭创造的价值，今天可能1卡车电脑就能达到。他说，这个过程中过剩的产业工人无法立即转移到其他领域，就会出现薪水下滑、人员流失。当人员流失，物流公司减少到一定程度时，市场可能又会反过来推动薪资回升，最终形成新的平衡。这个重庆的专家的那个口径啊，和人民日报应该是一致的，也就是低质量的运输啊，这货少了，高质量的多了。姚树杰说啊，从短期来看，司机宁愿车辆空转或卖车，跟以前比不正常，但从长期来看，这又是市场经济调整的一个正常过程。陈勇3年前换了目前这辆50多万元的卡车，除了跑在路上的开销，他每年的固定开销还包括车辆年审2万多，换轮胎2万多，保险2万多，修车1万多。这略一算啊，这一年固定的开支10万块。至于还能跑多久，陈勇并不确定。他今年专门去了一趟二手市场打听价格，这辆去年刚还清贷款的卡车，目前还能卖12、13万。陈勇说啊，按证件还能跑10几年，但看这个身体和行情，估计跑不了几年。像我们这种大车，一般3、4年就不大行了。你看啊，这个对大货车司机来说，还有一大风险，就是你这个车买了，比如说30万、40万、50万起嘛，一般的这40、50万，40、50万的车，结果您刚买第2年恐怕它就降价。我觉得这个倒是对货车司机来说打击比较大啊。如果说这个上游的这个货车啊降价降得快，它竞争激烈啊，那价格降得快的话，你说你买了一辆50万的车，你这一年才挣个10几20万，结果它降价降了10万，这个打击非常大。这个物流货运啊，这个量下降，不要看好像这只卡车司机个人的问题啊，也就是影响他个人，实际上影响的是方方面面。我们建了这么多公路网、高速公路，对吧？那往贵州大山里都修了那个高架桥，你这个物流量一下来，货车都不跑了，你说这个桥它跟谁收费去呢？那它可是贷款修的，对吧？每年的利息是多少啊？维护的费用多少？也别说把这投资收回来了，你连银行利息，对吧？贷款的利息，你连维护保养的费用、运营的费用都挣不起来。所以不要看仅仅是一个物流行业，是个货运行业不行，对吧？这个一下反映的是一个经济是收缩状态。所以这个专家说啊，什么高价值的货运多了啊，低价值货少了，那你国家投的这个高速公路啊，你怎么指着它收钱呢？对吧？这个高速费又不能按货值去收钱，高速费它只能按重量收，应该是这样吧？是吧？这多少吨收你多少钱？首先啊，经济一低迷，那各行各业都受影响，所以说货运司机、卡车司机受影响那是必然。但是卡车司机啊，他有很多，对吧？隐性成本，他这个跑一趟油钱、高速这个过路费、修车的钱、轮胎的钱，这些都好算，这些都是显性成本。完了之后，它隐性成本，隐性成本什么呢？对吧？各个地方的滞超、超载，对吧？这个各种滞超、滞限呢，各种罚款，这个一年肯定是少不了。各种检测费用，就是这隐性成本，这个也不少。我倒是觉得啊，这个大货车司机啊，如果还年轻的话，完全可以去国外看一看，找找机会，去美西方，对吧？加拿大、美国、欧洲、澳大利亚这些地方，这个应该是一条出路啊。这个改革开放之初啊，最早富起来的一批人啊，也不能说富吧，就是收入好起来的，就是跑大货车的。那个时候口号是要想富先修路，对吧？全国各地到处修路啊，然后各种车，那个时候运输啊就是异常发达，需求量非常大，所以很多人啊找不到工作的都纷纷买大货车，或者是给人合买，或者是，对吧？贷款，或者是租，或者是承包单位的大货车。以前很多单位都有大货车啊，自己养司机，那大家都知道啊，那个单位肯定是越养越瘦。后来它跟农村是一样啊，那个大货车啊承包给司机，对吧？公司不给你发工资了，你每年这个大货车给你每年再交多少给公司，然后你自己去出去自谋出路。很多单位就这么干啊。然后这些司机呢，以前吃大锅饭的时候大家都穷得要死，你这么一承包之后啊，这些司机那就是披星戴月。就我也认识好几个老同志啊，以前都是开这种大货车司机的，都是以前给单位开，大家一起穷。后来改革开放之后啊，突然政策变灵活了，这个车，对吧？由司机自己承包，就像那个
土地包产到户一样。哎，那这个司机他就吃苦耐劳了，然后家里的日子就逐渐好起来。他们拉着货啊，全国到处跑，而且那个时候啊，他们货源是稳定的，因为他们就是单位的车给单位拉货，对吧？他们单位就是某种厂，比如说钢铁厂或者是什么啊，这个各种各样的水泥厂，对吧？他也拉不完的水泥，拉不完的钢材，全国各地送。哎，他们就像农民一样，是第一批啊，也不能说富起来吧，至少日子好过起来了。相比较其他工人啊，那其他的工人还等着下岗呢，找不到活啊。然后有头脑的啊，他就不满足于开一辆大货车，对吧？有的他就请个司机，这辆车啊24而开，一个人开觉得浪费了，对吧？人歇车不歇。再有头脑的呢，发现这还能赚钱呢，他就开始买2辆车、3辆车，他开始养车队啊。这都是上个世纪90年代这个本世纪初啊比较多的一个现象。那不管怎么说啊，现在这个经济形势，对吧？这个低质量的减少了，高质量的增加了，导致这个货运量下降，导致啊这个行业3800万人呢，日子就不太好过了，日子越来越难。这3800万在咱们的这个人社部里面是叫灵活就业，对吧？他们自己给自己交社保。所以说啊，经济下行，各行各业日子啊都会难过。这个任正非啊早就说了啊，让含义啊传遍每一个角落，对吧？如果你所在的行业现在还可以，工资照发，奖金还挺多，那你就应该珍惜，因为含义正在路上。这个国家统计局啊，昨天啊公布了“十四五”以来社会民生统计报告。这个报告说啊，居民收入值稳步增长，收入差距局部缩小。2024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41314元，其中居民收入稳定增长啊。2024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达到了41314元，比2020年增加9125元，就比这个口罩期间呢。那这个数据怎么说呢？那刚才咱们说的啊，3800万司机，货车司机啊，恐怕他们的这个切身体会啊，感受恐怕跟这个统计局发布的这个有些差异啊。你看统计局发布的是口罩期间到2025年、2024年是可支配收入是增长了9000多啊，增长20%啊。但是刚才采访的那些司机收入都是下降50%，对吧？以前一个月2万，现在只有1万了。说扣除价格因素影响，2021年到2024年年均实际增长5.5%，你看看跟这个 GDP 数字完美的契合上了，与同期 GDP 增速同步，这叫看齐意识啊。城镇、农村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分别是54188元、23119元，年均实际增长4.5%、6.9%。农村的涨得还更快一点啊，因为农村的基数低啊。那这收入都怎么来的呢？就是大家好多人就觉得奇怪啊，说全国居民人均可支配收入中，工资性收入、经营净收入、财产净收入、转移净收入4项占比分别是56.5%、16.7%、8.3%和18.5%。你看啊，就是工资性收入只占56.5%，还有经营净收入16.7%，财产净收入8.3%，转移净收入18.5%。居民收入来源日益多元，居民消费水平提高，结构升级。2024年全国居民人均消费支出28227元，比2020年增加7017元。扣除价格因素影响，2021年到2024年年均实际增长6.5%。这个数字好像就有点不大妙了啊。什么叫不大妙呢？就是人均实际增长只有5.5%，就收入啊，但是支出实际增长是6.5%。也就是反正就是你们家这个挣钱这个速度啊没那么快，但是花钱的速度快了，就这意思。那怪不得大家都觉得累啊，那可不嘛，对吧？你一个月挣4000，花5000。说这个居民消费结构优化升级，恩格尔系数由2020年的30.2%下降到2024年的29.8%。恩格尔系数就是食品，就是吃是刚需嘛，在你这个消费中占比叫恩格尔系数。那恩格尔系数它是跟你的生活水平成反比的，就是你的消费中吃占的越低，那就说明你的生活越好。但是前提是消费要增加啊。你说你以前一个月消费1万，现在一个月就消费3000了，你看生活水平好了吗？你虽然吃的比重更低了啊，天天吃一包方便面，馒头加榨菜，不是这意思啊，就是你整个的消费水平，这个消费支出没变，但是你吃的比率在下降，那就说明你
生活过好了。教育、文化、娱乐、交通、通信、医疗保健等发展型消费支出较快增长。2021年至2024年年均增长10%，居民服务性消费支出年均增长9.5%，比商品性消费支出快3.8个百分点。收入差距局部缩小。这个收入差距局部缩小，这个似乎跟这个上海的新房价格上涨好像又是矛盾的，对吧？上海外环外的房子卖不动，价格跌，但是上海的那个核心区的豪宅8000万一套的30万平米，对吧？30万一平米的房子日光，但是你看那个外环外2-3万、3-4万一平的房子，是吧？一套也就个200来万的卖不动。然后你告诉我说大家收入差距局部缩小，那你只能理解成金字塔塔尖的收入还是在增加的，金字塔底部的人这个收入差距在缩小。这你底部人跟底部人比对吧？就是金字塔底部的人，你不要跟塔尖去，你要去跟塔尖比，那你这个叫自取其辱，只能这么理解总体上就是统计局告诉你2024年收入涨了，对吧？如果你没涨，那你自己找找自己原因，你努力了吗？反正别人都涨了，所以这些卡车司机还要继续努力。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